康熙来希望来宾要对自己人生负责任，不要一直把他们的人生赖到我们头上来。是赵正平自己不交女朋友就叫我们约花花来干什么呢？为什么好追他要叫我们替你约人？没有，我们本来就没有那样的关系、啊、没有啊。对啊，上次康熙不是说你们要交往吗？没有啊，是你们讲的，是你们乌鸦在我们头上。所以说你在节目上做效果说你喜欢他，其实私下没有喜欢，是不是？赵正平说他被隔离的时候希望有人照顾他。那是唱片公司的梗，不是我的梗。真的吗？你在隔离的时候没有觉得孤单无助？不会啊。而且你们知道他多贴心哦，因为说那个粉丝啊，比如说从外地来台湾旅游、赵哥都会帮他们那个订饭店，然后免费请他们吃、真的很照顾。所以各位海外的朋友们，如果想来台湾旅游，就说你是赵正平的粉丝，他就会免费帮你出旅费。我又不是郭台铭。那是我跟梁伟赵正平因申请表格，只要填好了，赵正平就帮你处理。那是我们三个人小小一个心意。我山东那个大北好喜欢你，可以帮我。好，今天四位来宾呢，带他们的好朋友来，是今天以背后灵的冤家的身份出现。我们欢迎这八位 ，Hello， 你们好。我们把灯光按下来，看看这背后四位的轮廓分别是什么样子。好。看样子好像猜得出来是谁，这还蛮好猜的吧？现在呢，徐熙娣小姐到后面对这四位分别表演一段皮影戏。来，我看哪里不健康，那个伸出来。你会不会演？你这样演说，我现在要把手伸进去了，然后就这样开始这样，然后他就把嘴巴张开啊，我就这样整个。啊，我这样会可以。哦，这样才对啊！你干嘛？好，那你转成侧面。你们看出来她是女性吗？她是女生吧？所以你胸口痛是不是？这很现实。是不是？是真的。因为我不会演皮影戏啊，我是来真的。乱演。小时候不是，小时候这种表演就是在背后演拔牙，然后真的什么拔。那是你们那个年代的啦。很少。清朝末年的时候。还没有电影的那个年代吧。所以今天的四位来宾带了他们的某一位好朋友来了，躲在后面，然后我们要质询前面四位来宾一些事情，那后面的好朋友如果觉得有问题的话，他们会把武器亮出来哈。来，后面四位请把武器亮一下，我看看你们手上拿什么。那是开山刀吗？哎，我不太懂 Vicky 后面那个拿的软软的是什么东西啊？镰刀，好像镰刀啊，茄子。可是依据康熙来的规矩，就是惩罚别的人也要被惩罚，所以这后面四个人随时会被徐熙娣拿教鞭打，对不对？因为我先说，后面这四个人其实来头也蛮小的。你们会很失望，这也没什么大不了。被谁被你欺负？是不是？对，这节目后半段没有惊喜了，就不是这么大。好，首先呢，赵兄要跟我们澄清一些事情啊。第一个呢，就是你的冤家朋友告诉我们说，你现在接受访问前会挑记者跟报纸。开玩笑，不要乱讲，真的得罪多少媒体？没有，从来不会。后面这位好朋友。赵兄的好朋友，麻烦你告诉我们哦，就是他真的有经纪人安排访问后，就他说这是什么报纸，我不要被访问吗？是有的。有吗？有，比如说呢，他在这个我们你这人的声音好大。我觉得不要变音，我觉得不要变音，你就自己用自己声音。你知道他是聋还是怎么样？他听不见你的声音。太弱鸡，太弱鸡。讲没有关系。啊，赵兄的这位朋友，请告诉我们他接受访问之前挑剔报纸的事情。哦，但是经纪人就说我们下午有一个采访。样子看起来很明白，因为我们愿意坐后面啊，讲故事啊、哦，是这样的哈、哦啊。那然后呢，他就说，哎，什么报？那个报没人看吧？为什么要做这个访问？
啊，什么主题？那主题有梗吗？生出来不是邮票大，你们还不是白搞一场？聊什么感情？感情我不聊的。赵正平真的有这样讲吗？这明明就是梁克勤自己讲的，还后面的朋友要诬赖你，要伤害你，他不是你好朋友。我不晓得，我其实也知道他蛮多事可以讲的，请告诉我们一些。等一下，我看他到底要攻到我什么时候，我吞不下那口气，我就爆两。所以你是说他现在是已经有耍大牌的迹象吗？他现在就是内裤已经，我觉得你很不敬业，明明有连梁克勤你出来。你干嘛不后退？难道我们先不顺接桥段呢？是啊，我知道是梁克勤啊，没办法录了啦，现在没桥段啊，这一路都知道是梁克勤啊，不是朱木莲啊，2200哎，好，我走。直接那位神秘嘉宾，现在还神秘吗？师弟，前面没看那段的观众，我觉得你好过分，就是我们有帘子，然后你一直跟他目光接触，因为开始什么开始看我，我比较敬业，我已经对着椅子讲话，你这样很难过哎。所以那位神秘嘉宾，你说他大头症呢，还有其他的一些迹象吗？最近的状况可以用一句话来形容，就是他的内裤已经大到没办法穿了。为什么？这么瘦了吗？请问他当时有料到那个《锦晴听男孩》的专辑销售量会是这个样子的吗？他没有，因为我们开发片记者会的时候，陶子姐主持人嘛，他跟陶子姐讲说，我们这唱片应该卖180,000张没有问题。结果是卖多少？卖现在大概有3-5千张，这是绝对的。OK， 3-5千张是很高兴，是不是？以这个目前的这个业界来讲，是非常高兴的一个奇迹。你是说是殡葬业吗？唱片界应该脱离了有10多年哦。所以你挑剔记者后，你还愿意去那个报纸接受访问吗？我没有挑剔记者，一直都没有。真的没有吗？真的没有。那如果梁克勤，你干嘛骗我们？你要我讲他大头症的事迹吗？我可以讲2集。我没有。如果再把它灌水一点，我可以做成一个带状节目。我们要听那个。他去发型屋就是这样，因为我们这是唱片宣传嘛，那我们每天呢就是中午呢就一定要先到这个发廊报道，然后去那边人家帮我们做妆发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呢去的时候呢就有一台港星车，你知道港星车是那种巨星才可以坐的啊，停在那个发廊的门口嘛。哎，赵哥就看到，然后他就下去弄完了以后呢，那人家服务人员很热心的一问赵哥说，哎，赵哥，那我们妆发弄好了，那请问等一下是有人要接你呢，还是呢我们要来帮你叫计程车？那赵哥就说不需要，楼上有一台港星车在等我，你没看到吗 ？OK。然后那个服务人员就说：“哦，赵哥，不好意思，那个港星车是在等 SHE 的。”直接揭穿吗？就是 SHE 也在同一个发廊，只是他们在不同的地方。赵兄，你为什么要误认人家车为你的车？你真的以为那是你的车吗？不是，因为那一家公司常常在接艺人出去做活动，所以你知不知道那是你的车？所以我以为是。唱片公司叫好在那边 stand by 的，所以你们以前都坐港星车是不是？是。所以那天真心以为，可是那一天的通告在台北市，所以坐计程车叫，我不知道。哦，我也想说应该是坐港星车。你们三个坐港星车？对啊，会很难吗？你们是坐发财车？梁兄，你的，而且你意思说，如果不是你都点来了。出来，我都快看不下去了。武器也拿出来。这样打不是更方便吗？不是，听说。听制作人说有一个逻辑，说是如果四目交接的话，你会不好意思讲他的坏话。怎么会？不会啊，我们平常都在这样聊这些互亏自己，对不对？我们的日子就是这样过的。可是等于说他有比你大牌吗？哦，不是，赵哥他是这样，因为他真的最近很受年轻的这个校园朋友们的欢迎。我读到一个调查说，那个是幕后转幕前的明星是的民意调查，你跟黄国伦最高票啊？赵哥比较后面，这个没关系啊，没关系啊，对，这个我不方便发言了。
所以到底是哪一个族群喜欢他啊？他啊，我跟你讲，15到24岁的年轻族群，我有真的有很详细的研读那个报告，所以他很厉害啊。对对对对，还好了，还好了。可是赵哥，你是不是有做好就是不红的打算？你说如果锦行町走不下去，你要开两面店？我从来也没红过啊。哎，等下，可是你真的你有在预期那个调查应该是你领先吧？不可能，不是梁鹤群跟黄国。我也不知道那个调查是怎么出来的，是之后有人告诉我，我就看了一下，我觉得蛮好了，因为他们都是线上的主持人啊，更何况我自己哥们马上就要主持金钟奖，对不对 ？OK 了，赵兄要去吗？有邀约就去啊，没邀约我怎么去？啊，你在吃醋？他总不能他主持，我站在旁边都不讲话，也很怪啊。你觉得赵兄会在意梁鹤群主持金钟奖这种事情？我觉得以他那么就是你知道很注重名利的人，对，应该会计较。他是综艺挂，我是戏剧挂，我们两个是不同的平行线。你早就是综艺挂，你不要鬼扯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还是以戏剧的基底为主嘛。他是综艺的基底。可是你现在主业不是艺人吗？你哪是制作人呢？哦，没有，他跟一些这个我们戏剧圈的一些非常大咖顶尖的人都一直保持联系。像有一次啊，就是我们两个还有阿 Ken 三个人嘛，啊，我们就去化妆室很无聊，我们就说啊，赵哥，最近听说《海角七号》魏德胜导演在筹备新戏，好像是跟类似。是雾社事件有关，那就是有原住民跟日本人嘛。那原住民我们长得不像，那我们好歹演个日本兵 OK 的嘛。赵哥，你认识他吗？赵哥说，我从来不认识他，小魏嘛。小魏，我跟他以前当副导的时候，我就已经认识他了。然后他直接把他手机拿出来，通讯录里面直接对，没有错，输入小魏。有小魏。那我说，赵哥，那打给他，《海角七号》的导演，对，小魏导演，他叫小魏。对对对，你要打这样，我跟你讲，我现在就打，他马上就打了。OK。打了，还真接通了，是魏导演。然后就跟那个魏导讲，魏导听一听，就说，这样啊，我们其实是有讨论，梁鹤群我也认识，阿 Ken 不错，他们其实都很好啊。那怎么样？我们看我们再联络啊，怎么样？觉得不错，有时候可以约一下这样子。好，过了一个礼拜过后了，我们就说，赵哥。魏导不是说要跟我们约 interview 吗？ 对不对？那时间到底怎么样？你再打电话跟他确认一下。赵哥在打电话过去的时候，已经说宁波的电话是空号。就为了躲赵正平的电话，没有那么夸张啦，就是他的。我刚刚讲的哪一个不是事实？是有点膨胀，是不是？赵正平今天来没有送你礼物吗？没有，因为他上次送完我生日礼物之后，那一集我们就一直羞辱他唱片有多烂。我在想，他有没有觉得他演戏要送吗？你回去有没有跟梁鹤群骂小 S？ 没有，我们不会做这种事。真的，真的，真的，真的。没有回去说，我以后再也不来康熙了。不会，是自己公司节目，他都还一直跟我讲说，没事就来一下，来一下，来这边上一集哦，比上五个别的外面的制作单位的节目还来得好。你觉得我们节目是说上就可以上的吗？那不然呢？那不然，我也不挑啊，当然。花花老魔当小魔，嘴上绝不留情面啦。跟你说，新模特儿做了什么事，花花最难过。彩排啊，走位不对啊，忘记动线啊，花花就会说。听说他在生气，他为了唱片跑通告，结果都只拿宣传通告费1350。比人的身价差了10倍都不止，对不对？因为他以前是通告天王，对啊，他是每天都满档的嘛，对不对？一天好几个。然后因为呢，唱片公司说，我们要出唱片，所以说暂时是维持一个新鲜啊，维持一个不要那曝光率那么高。我们8月4号发唱片嘛，8月4号之前的一两个月他就没有再上通告，5月就没上，很敬业啊，他就没有再上通告。然后呢，他本来有演那个有台的偶像剧嘛，那后来呢，他也因为就是说啊，为了要这个唱片宣传，所以他都没有去演。那所以其实他最近的收入不是那么哦，对，很少。王明老师，你这音乐就对了。梁鹤群说你钱都留不住，你在家里都喝红酒抽雪茄，然后那是他的个人的嗜好，就是说，比如说他平常上馆子进去没有2-3千块出来的话，他是不会进去。他不吃路边摊吗？他不吃。然后你们吃饭他一定买单。对，他一定买单。然后比如说你刚刚讲那种什么雪茄减啊、8000啊、红酒箱啊、12000啊，像最近，我觉得每一个人个性不一样啊，成长环境的家庭教育背景不一样，这个是不是一下子就说得来的？所以他们跟你讲，你觉得很烦。对啊，我也觉得你想这个意义是什么？可是你这样都没有存到钱，你怎么娶老婆？你不是有想要搞？我会找个有钱的老婆娶了就好了。有钱老婆怎么会看上你？也是也是。
也是。所以你现在就没办法娶老婆回家啊？没关系，没有这个，现在这个社会，结婚很重要吗？不重要吧。所以你今天来康熙的时候，看到跟你一起上节目的另外三位，你心里面有偷骂脏话吗？有。就说这一集就是完蛋了，对，完蛋要被弄，对啊，一定要被弄，因为如果请什么言承旭什么的话，一定是夸奖，跟他同级，对不对？不是，比如说言承旭啊、罗志祥来的话，你们绝对不敢这样玩他们啊。可是今天请我们四个，我就知道玩了。没有，我没有玩他们三个，我们就去玩你。真的，我们都会好好访问。哎，所以赵哥，现在是信了上帝之后，也不能有那件事，是不是？对对。你是本来就没有，还是说信了之后才没有？我一句淹掉了，可以吗？他再度引领潮流，好时尚的艺人哦！是因为只能唱高音，唱不上去。他嘴巴有做出脏话的嘴型，那只是不骂出声音。没有啦，真的啦，不会啦，比较不会。我现在做一件奇怪的事情，我要把梁克群搬回去。这样会不会对他不好意思？没关系，你就当没发生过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花花的好朋友要讲的事情是，这是跟花花同公司的一个人，然后他说呢，花花跟他的交情可以，后面那个妹妹，你可以告诉我们，花花跟你是可以在洗澡间里面到什么程度的？就是一个洗澡，一个上大号。这有很严重吗？好像女生都会这样哎。嗯，男生有没有这样的？男生应该不会，不太可能。Energy 没有一个上大号，一个洗澡吗？可顶多一个在刷牙，一个在嘘嘘这样子。所以赵哥，你在上大号的时候，梁鹤群可以在旁边洗澡吗？我们从来没发生过这种事。我也把一脚把他踹死了。所以花花这个朋友呢，是跟他在洗澡间里面一个坐马桶，一个可是中间是没有隔开的哦。都没有。中间没有隔开，对不对？都没有。OK， 然后呢，花花骂人骂最久的话会骂多久？好多天。他会骂同一件事情吗？他会一直念。那你有试着要跟他玩一个游戏，说我们可不可以？我跟他说，我们来比赛，看谁可以5分钟之内一句话都不要讲。结果我们两个互看两秒就破功了，所以你也是常学富是不是？因为我想要他闭嘴。赵兄，你在看什么？我看他是谁了？我的已经 OK 了，你可以看看别的。OK， 跟打麻将一样，就是听牌。对对对，听牌。演一下牌，演一下牌。所以你说花花是老魔里面最凶的吗？是老魔花，你好可怜，你老才不会。就是他可能讲话比较直接，就不会经过大脑。哦，花花最近有一件事情，就是模特儿界出了一个在经营特种行业的小朋友，结果花花上节目去讲更多事情，就被他们公司骂。我知道了，说你们模特儿去夜店可以免费，那不是我讲的，啊，就是会让他进来不用钱。对，因为主持人那边，可是他们可以跟bartender 说我要喝什么，然后不给那应该老板会愿意买，老板会请，所以是很普通的事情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老板没有请，你们会说你知不知道我是花花，不会，我从来不会这样子。你可以把名牌带去啊。那天他不是这样，我妈说那你们去夜店会有什么优待，我说可能就不用排队，可以直接进去，所以这不是一个主要的重点。这样回去就被骂哦？没有啊，公司没有骂我，因为他知道这不是我讲的。骂谁？就我想应该是骂脸后面那个人吧。对，所以你知道，我觉得他是上帝派来毁灭我。所以他好像常常提拔后面那个人说，只要有工作机会，他就带那个小朋友一起参加。对，这样你还蛮照顾他的啊。对，其实我对他很好，但其实我不知道，我一开始不知道是谁，但我刚刚听声音，然后讲话的逻辑，我猜就是他。好，那你可以把麦克风转回原来的声音了哈。所以后面这位他叫什么？他雨柔。哦，雨柔是你的很后辈吗？你还好吧？有吗？你有后辈吗？差六年呢。哦，差六年，所以你说新模特儿做了什么事，花花就会俩拱。彩排啊，走位不对啊，忘记动线啊，就是要害大家一直重来，然后花花就会说，怎么现在的人记性那么差？那记性那么差，就回家当大小姐就好，不要出来工作啊。等一下，哎，这我只不过在讲给导演听，让导演开心，然后。而且我相信，哦，你怕导演先骂他们，对，我就先骂了，然后但我还是都跟他们很好，而且我相信我们彩排很
很多是很多人。花花，你觉得雨柔在你背后跟别的小模特儿相处的时候，有没有一起讲你坏话？我觉得他不会。他是有义气的人。我觉得他有。那你觉得他会觉得自己比你正吗？我觉得不可能。雨柔好像比你年轻很多岁吧，真的很年很多岁。可是我觉得我跟看起来差不多哎，真的，把人家这样出来，就这样出来，这样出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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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来。所以，赵哥，花花，你说的没错，雨柔看起来没有比你小很多哎，大概够了。不是，这不太问题，是因为我看得太年轻了。梁兄也出来坐嘛，起来，起来。导播这样镜头好带啦哈，你蛮贴心的。哎，所以你说小魔们在背后会大讲花花坏话吗？会，要说他很恐怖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哎，你工作一定要带着他，那万一对方就拒绝呢？说我们不要旅游。那没关系，我觉得会有下一次的机会。所以你没有意气相挺到说你不要旅游，我也不要。我曾经有说过这样话，但没有用。比方说，今天来康熙来了，你如果说我要刘雨柔一起上，然后制作人说我不要，那你就算了，那就算了，那也没办法，所以你就会不上康熙是不是？我没有不上，不可能，康熙这个这么优质的节目，所以我们推掉雨柔，你就会说好吧，那就我一个人来，哦对，哎，所以雨柔开始跟花花是好朋友吗？一开始认识？一开始不是，是互相讨厌的吗？他很讨厌我，对，他很讨厌，因为你们两个也是互相讨厌的耶。好，一开始都会这样。一开始的时候上节目，你也很讨厌他，对不对？真的真的，康哥真的这样，因为一开始我们真的不认识，我们不认识，我们其实不打不相识。对对对。你看上国王帮忙的时候，然后就说在聊一些幕后，比如迟到啊、领便当啊、一些这个大小咖的事情嘛。然后我就觉得奇怪，怎么他一直安排一个人？有人帮你介绍他是谁吗？没有，他们就说没有人介绍，我只看到他就是穿一个皮衣，然后嘴巴红红的，然后就在后台很大声，然后拿一个酒。有在喝，那你不知道他是谁？我们不是都是就当先蕊本吗？然后就说，问你什么你就讲嘛。啊，不讲讲讲，他在旁边，你他在旁边吐，我说你什么咖？你以为你怎么样啊？然后我就想说，还不认得的时候就这样子吗？不认识，完全不认识啊。而且之前工作场合完全没有碰到过，然后就一直哇哇哇，然后久了以后你的脑筋就一片空白，然后主持人问你什么你就想不起来，因为他就一直很吵。然后到事后呢才问说，请问一下这个那一位是何帮手是不是？没有，我们公司的这个戏剧的制作人。他说啊，文龙哥公司的人怎么气质差那么多？就想说算了这样，然后后来慢慢就熟了，然后后来就有一次就说，我就那天我们都穿黑的，我就顺口说，那我们就可以警行厅男孩还不错这样，就以后通告只要一通告，赵哥就会问我说，先把我约出来说，那明天我们要讲什么梗啊？我跟你讲，这么敬业，我跟你上节目前一天要先碰面，对，警行厅我想一个手势哦，我弄给你看看好不好？就这样。你觉得怎么样？这个是赵忠想的，赵哥发明的。然后他说：“我跟你讲，我啊就是头发，你呢就是这样讲，你就是副队长，负责文案一些干嘛？那赵那个林志贤啊，就队员好了。”是小学生才做事吗？对啊，什么我以前那种分组小队啊，你是小队长，你是大妹，真的想红想很久了，都一直在铺梗。等一下，你根本很用心在经营自己的演艺事业。对对，可是他这样弄着，梁兄，那你当时心中作何感想？你一个大制作人，然后被他拉出来要蕊梗，你不会觉得他跟你说我是扛把子，你小队长，你不会觉得说你去死吧你？当时就是碍于他的那个外形，我就是用敷衍的方式，就是可以好啊，屈服于他的淫威，这样，可越来越认真，没想到。赵哥，我跟你讲，他是有慧眼，弄一弄，还弄起来了。小梁刚刚以上讲的，有一半对，有一半不对。哪些不对？比如说上节目，其实都是他弄我比较多啊，我很少弄他， okay. 是他弄我急了，我才敢反扑。可是你有开始小组会议啊？就是这也没有什么啊，他要就参加，不要就算了。我可以找阿 K、纳豆、陈汉典啊，他们都急得要加入我，对不对？你说加入警行厅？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汉典，你要加入警行厅吗？如果有机会的话，现在还有真的吗？陈汉典，你讲的怎么样？如果警厅收你就去咯 OK，然后离开康熙哦。后面怎么加这句呢？不然嘞，你不能跨两团你不能跨两团。加入警行厅啦，那是你的世界。没有，我觉得还是在这边比较自在。如果赵哥今天打电话给你说出来开个会，你去不去？赵哥的当然要去啊。
梁鹤群大嫂暧昧情，梁修身出面代指赔罪啦。要记住，大嫂要好。Vicky 的朋友 ，Hello。请问你们上节目的时候，制作有举牌叫 Vicky 闭嘴吗？乱讲，哪有这种事啊？因为他不敢铺的太长了，废话太多，要爱。所以是梁鹤群举牌哦。我已经看到你是谁了。你感觉知道是谁了？没有，没有。这声音就是夜生活过度的一个声音。你这样真的很过分啊！因为我来之前，爸把麦克风转回来。不是我来。之前我有每一个大嫂都打过电话，而且我有打给小米酒，因为他是我的第一人选。小米酒就是林秀琴哦，他叫小米酒，因为他的原住民名字叫小米，我说你应该是小米酒吧，我就帮他取一个叫小米酒，因为他天生离不开酒。OK， 然后呢，我就打给他说，小米酒你在干嘛？我还故作轻松，你在干嘛？他说我在接。你想探测他是不是要来康熙哦？他说我在看电视啊。我说是哦，你今天没通？他说没有哎。他说那你要干嘛？我说我在康熙。他说你上康熙有什么？我说就是好朋友来爆料之类的吧。然后我说都没 re 本，我好紧张哦，是不是你要来啊？他说没有，怎么不包我？你的好朋友只有我啊。他假装不是他。哇，他好会演。那请问你有演吗？就是我不知道你要来上康熙什么这类。我的朋友。不就是梁鹤群、林志贤、潘若迪、沈玉玲，大概就是这样。你现在一直讲潘若迪像会花花的事，啊，真是的。我大概就是这人了。没想到，我自己哥们来了，蛮开心。你有朋友是潘若迪？有。潘老师以前，当时你们有聊花花事吗？没有，我们不会做。你是有去上他的课，是不是以前？我吃过饭。那画面能看吗？你就袜子，照袜子穿紧身衣跟。你孩子气的，他怎么会这样？吃饭而已啦，吃饭，是的。所以你有知道，所以我们不应该帮你帮花花配对，因为其实他是朋友的事。对啊。所以你是碍于跟潘若迪是好哥们，你才不想跟。不是，我不是他的菜啦，我真的不是他的菜。OK。我如果像潘若迪那样，他都会喜欢潘若迪。对呀，我哪有啊？菜不菜的，他就很偏门嘛。美玲，不要他形容的那么糟糕，其实他不错，他眼光很独特。我没有办法反驳。哎，雨柔，花花有跟你聊过他的感情吗？有哎。所以潘若迪那一段是他人生中最伤的一段。应该是一个错误的决定吧。他应该喝到假酒。你要到小姐，对，所以他那阵子有一天到找你哭吗？有，可是其实他走出来还蛮快的，两天就好了。因为我们身边的朋友就很坏，就是因为怕他下不了决心，所以就是还就是说走，我们去拿东西，就是逼着他要去做了断。OK， 然后他就潘若迪家的东西搬出来是不是，对，没有，我没有哭好不好？哭有哭一两天了，对，你是说你们住在一起？对，花你们住在一起？没有，可能就是有去残留。你先来录哦，以后找方法。小明主要告诉我们是说 ，Vicky 上节目的时候，制作人有举牌叫 Vicky 闭嘴，然后梁鹤群就笑，所以是你举牌哦。没有，其实当初我们之所以会请 Vicky 来加入我们大嫂团阵容，是说因为我们大嫂团呢，你是我的朋友之一吗？啊？你还爆什么料？我只是回答潘永哥的问题。当初请大嫂团，饮水要思源。是有点汉奸的，真的吗？魏导，您虽然换了新店，放过他吧。对，当初大嫂，对，因为我们大嫂团呢，其实我们大人都很有气质嘛。你看，比如金友庄是陈维林、洪百荣是，当然要一个反差，怎么样？初次看到他上电视的时候，觉得他好很老气。当时小米酒，你当时有心里面想说曲中恒干嘛娶这个人，是不是？就是就娶一个生孩子的工具啊，器具。然后就觉得说怎么会娶一个跟自己年纪那么相近的？所以秀琴是要憋到我们节目最后一秒才走出来，我快忍不住了。我觉得前面做不要，我可以出来。而且如果只把阿迪的朋友放后面，这样不是很不礼貌？不是因为。我就想要紧扣了，我觉得。好，把秀琴请出来吧。好，秀琴来出来吧。你真的很会骗人呢，你。他每个节目都希望我帮他铺一个梗，他跟小米酒，等一下我上节目的时候，你就故意讲我这个发箍怎样？我说你不要再戴发箍了。我跟你讲，我
我今年就走法哭系列。对，他会先，所以他跟赵兄一样，会先跟你蕊一下。对。可是你们开始的时候是仇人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我会觉得看对方不爽那种。然后你们也是哦。而且我们是那种是真的吵架冷战。对。所以他当时攻击你什么？也不是攻击啦，你们自己讲。就我会说，在节目上说他胖啊这一类的，是做效果的。可是你们还不熟，对不对？就讲话很直，然后我就会说，哎，你就是在节目乱破梗，然后就会很不爽。那一直骂对方迟到是谁？是我。我没有一直骂他，我只是说你可不可以不要再迟到。可是我又很喜欢把这件事拿来电视上讲，说小米酒很爱迟到，而且他都会就是不顾大家，比如说，哎，小米酒，那我们今天哈、哦，就那你早一点到，不要就是让那个化妆室等太久还是什么。然后可是我觉得他已经跟我讲就 OK 对不对？可是呢，一到化妆室，一到那个他说小米酒你今天又迟到是不是？然后就跟大家就在大庭广众就不给我面子。可是当时不熟的话，应该不能讲别的来宾迟到的事吧？对，而且呢，他白目到没有，我自以为我跟他很熟了啦。就是有一次我们主持一个就是不被看好的一个节目，然后呢，就是因为那天我老公就是要住院开刀什么，我想说跟我经纪人讲说，哦，可以今天晚到，然后我妆法都好之类的，然后经纪人就传简讯说，哎，今天不要再迟到了。你们是有吞声炭是吗？没有，我的食量昨天喝了两瓶麦。赵正平极力维护男孩形象，西西却专搞破坏啦。那个女生跟你讲，就赵正平，我得生下来啊，你会娶吗？娶不娶是一回事啊，人家的就是娶了。好，我娶。不可以。然后我就想说，他不能晚一点到。好，我那天我就，其实我那天就心情已经很低落，然后我就好吧，算了，我就早一点到。然后化妆师就才刚刚要不摆那个他的那个器具这样，然后都没有人到。我说好啊，虽然我都没迟到，你们就不要给我迟到。就他刚好那天迟到半个小时，然后我已经在梳化，然后他就开始一进门哦，他就是像大神一样哦，大概还没有走到那个化妆间，就听到他讲话。来讲一遍。哎呦，林秀琴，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，都没迟到啊。然后我就面无表情。哇，你真的很像我方丈哎。然后。这种语气听起来是调侃的嘛，对不对？我就跟他开玩笑，而且我会觉得怎么那么难得，你知道吗？可是他生气，他真的生气，他从头到尾没有理会我一句话。杨制作，大嫂们有要好吗？哎，其实私底下互动都还蛮好的，没有人在斗法吗？说应该没有吧，除了 Vicky 应该没有什么机会。我都没讲你，明明同一件事情，他就不跟我讲。洪百龙讲，你知道吗？我昨天发现，所以你有在想要骚扰洪百龙？没有啦，怎么可能呢？你们都知道他喜欢洪百龙哦，就是大家都知道的，全部内部达明哥，你说圈内都知道你喜欢别人的太太。没有啦，哪有？达明哥自己知不知道有人喜欢他老婆？连梁贝贝都知道，都生气打电话骂他。对，他一生的清望就被你这样子败坏哦。不是，也不是这样，就是而且你要你爸那么阴，就是那么俊俏的人说不要再喜欢人妻了。是，我想这都是有一个特定媒体的一个夜行记者，他爸爸打电话给他，叫他不要再讲。不是，他爸爸先打电话给达明哥道歉。对，是这个新闻是真的，是真的。儿子闯祸，爸爸出面道歉。对，我可以自己讲吗？哎，所以你玩到你爸要亲自出马。不是，我跟你讲，那就是一个特定媒体的一个夜。是梁修身先生。是梁修身呢、啊。人民英雄耶。真的，而且不是他另外的儿子，就是长得很正直的样子。对，现在演戏也发展得很好，为人很正直。发展不错，对。所以殊不知另外一个小孩。那都可以给我三十秒。没有了。三十分钟都讲不清楚，然后两个不合就这样在那个所有的通告里面开始发酵。干嘛还要跟他做朋友？因为后面他开始，大家还不是看着屈哥的面子？真的，而且哦，屈哥对我们也不薄。本来，那你后来到底怎么原谅他的？谁先跟谁道歉？他就故意就在那个屈哥的节目上，就突然哦，明明我们的话题就是大家在聊什么，他说那我今天要爆一个料，然后我要讲一下哦，就是我学你们贵节目说道歉大会，我今天要跟一个人道歉。那个、来宾个人学一个节目啊，制作人先通知一下。是你要一人分饰三角吗？太大了，小姐。然后我就说。
我就说我要跟一个人道歉，那个人就是小米酒。我后来那一天我也决定说，如果秀琴不原谅我也算，我们就是当就是出去吃饭的朋友就好了，就算了、嗯、对。可是有一个后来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，就是他后来有打一通电话给我，就是事隔很久他打一通电话跟我说他要跟我讲心事，然后我整个人吓呆了，然后我还说你等一下吼，等一下再回你。心机才重，还打电话给自经纪人说，你们现在是秀琴是怎么了吗？你是整人节目吗？我是在有心事哦。他还以为说我在干嘛，你知道吗？这什么朋友还打去确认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的整个人人生就是跟综艺节目分不开了。对，我以为是整人节目，后来真的他真的有事情。你们是不是被梁克群整得很惨，所以整天风声鹤唳了，是不是？但他们现在好到 Vicky 说秀琴排第一名，徐忠恒排第二名，是太过分。他真的就是你们两个现在好成这样。对，而且他很奇怪，他几乎每天都会跟我通电话，而且传简讯像情侣哦。因为我常常打电话跟他说秀琴你在干嘛，说我一个人在家，我说你好好哦，你一个人住大房子哎，好好，然后都没有人哦，我好羡慕你哦。而且我昨天才听到一个八卦，所以 Vicky 被家里困住了。对，所以你是受不了你老公跟小孩了是不是？我没有受不了，只是我会觉得说，就是我找到一个很有趣的朋友，我也很喜欢跟他讲话。你为什么不就离开家里出去玩？我不敢。他都是那个弄人家那个生日的时候假借人家生日哦。像有一次那个彩华姐生日，就圈内很多艺人都有去。嗯。他开始就是鸡婆，你知道吗？订了两个大蛋糕，说我跟你讲这个好好吃哦，这蛋糕多好吃！一到那边就叫大家开始切蛋糕，亲自送给一些大哥级的这样。吃完没多久他就不见了。然后你知道我们原住。很习惯就跳个排舞之类，我就在那边呆着。后来一个跑进来把我拉走，他说：“哎，小蜜酒，我在楼下开一个包厢，你赶快下来。”我说：“你跟我开一个包厢，我们大家都那么嗨。”人家在生日啊，对啊，干嘛开自己的包厢？我说：“我很难得哎，这样子。”因为他就找一个他的好朋友，或经纪人，他也没什么朋友啊。他想说：“因为怎么林秀你在楼上那么嗨，这样就叫我下去也是要。”带动等一下借用王彩华的生日，然后自己出去玩。就 Vicky 人家生日，你就参加人家生日 party 好了。对，两边跑啊！我就一下要享受一下跑多的感觉。他喜欢一人分饰多角哎！我只要回到以前那种，就是把自己搞得好忙，他觉得对，真的好忙。怎么办 ？Vicky 被抹黑了耶。我觉得怎么办的是后面那位先生吧。不是啊，阿迪出书哎，对，就没有人要都没有。没有，这一段可能那个字幕已经出来了。你压轴，我已经是压轴了。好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。因为这只是封面，阿迪出书也有点另类耶。你怎么会出书？就是讲做爸爸的心情。对啊，然后写给我女儿20封未来给她的信。我懂这个书的动机耶，就是做爸爸的事情已经瞒不住了，所以就出书来保险了。也不是这样说，当初有要隐瞒吧？当初有了。后面阿迪的朋友不要用麦克风了，就你就直接出。请问他当初有要？他当初有要出来讲吗？对啊。再不出来可能没办法出现。是谁好不好？我也是出书的。哦，是小春哦。哎，是老板哎。哇，不好意思。谢谢。小春老板，那个麻烦那边好不好？你蹲着。小春，你们认识多久？我们认识十几年了。听说你们是在一个演艺学校认识的。应该说是他在演艺学校，然后那时候他来盛丰老师这边学跳舞。所以你很早知道他有小孩的事吗？还蛮早的。所以他结婚就是因为有小孩没办法才结的吗？他是这样讲，没有，那时候他很好面子，因为他在我面前就是反正感情就没什么什么。少兄，你听到没有？有没有女生为你怀孕过？没有啦，我谁啊？我哪那么厉害？没有没有。所以如果那个女生跟你讲说赵哥我有了，可以生下来啊？可是你会娶吗？娶不娶是一回事啊，人家阿迪就娶了。啊，我娶。娶，对对对，娶了娶了，对，而且性上帝不是不能有婚前性，你谈一个事就好了。阿迪当时有跟你讲他整个结婚的过程，其实他一开始隐瞒，其实他已经先公证，对， okay. 他其实很爱他女朋友，那时候现在的老婆。那时候有跟你商量说他要不要结这个婚吗？没有，他是已经等到他结婚，然后已经有小孩我才让他知道，所以你们。经纪人有劝阻你说不要讲，经纪人知道的时候已经是小孩出生一个月，所以大家都不来，只有
那经纪人是第一个知道的？不是，我的团员，但他们是先知道。哦。然后我自己的团员是小孩出生的当天才知道。好厉害，好会瞒哦！经纪人应该会大冒冷汗吧？就是偶像团体。你那时候有很慌张吗？你太太跟她怀孕的时候？没有，我很冷淡，就跟她说、恭喜啊。即将在明年的二月。你是不知道有保险套这个东西吗？不是。如果你要申请，我生第三个的时候，人家也是这样跟我讲。可是因为你是靠偶像啊，你是辣不是、啊？因为都已经生了一个了，就更不会去在乎了。所以你就是你要生是不是？对啊，生完然后。李启刚刚的表现就是秀琴讲的，说他在节目中志准会举牌叫他闭嘴的那种哎。对啊，志准有举过牌叫他不。他常常他不用我们讲，他常常都觉得他回去会说。我不要再铺梗了，我都觉得我讲话好聒噪，我看我节目我都觉得我好吵。制作人有叫他让别的来宾讲话，对，就比如说我在讲的时候他就不是，然后像我这种声音又像那种有没有，然后他就会开始这边咔咔咔，那我都因为阿迪也只剩下两分钟，你跟他抢什么？你跟他抢什么？我跟他讲一句，他抢那么多，他今天已经够惨了，你真的。所以阿迪为什么那个时候就没有觉得说当偶像不要这样？因为其实我一直不是很想当偶像，你想靠这个脱身是不是？我想当摇滚歌手。所以现在要当摇滚歌手是有渐渐在成型了吗？很难的，现在的业界，对啊。问业界，业界哪一个业界？不是，殡葬业，唱片业的。小春，你作为他的朋友，会劝他说不要再想摇滚乐手的事了吗？我会觉得他，我不会叫不响，因为我觉得他是从十几岁就开始有这个梦，我就觉得他要去做，因为他有时候会去顾虑太多东西。对啊，对啊。你如果是经纪人的话，你会答应手边的偶像团员可以这样子？当然不可以啊，当然不可以。那你会逼他怎么样？就离婚？不是不是，怎么会离婚？就是说有小孩有小孩的方式解决，没有小孩的话，那当然是最好。那景行厅可以没结婚就有小孩吗？不可以。你们在顾虑什么？不是，因为志贤他们家比较保守，你知道他们一定要相亲结婚才能生小孩。哦，是因为传统的关系。对。赵兄，那景行厅可以跟人妻交往吗？当然不可以，太小。那请问景行厅可以花钱找女生吗？更不可以啊。不是，你什么时候看过？上帝高啊，你高。爆发！你什么时候看到媒体还是？自己挖那个洞。谁被讲成这样子？哎，他连他爸都出来帮他道歉了耶！我认为那是一个综艺节目的一个梗，可能新的节目要开始，你没有话题 ，OK， 他就变成牺牲别人，对，一定是这样子的。对，所以你背了黑锅了。我可以表达那三十秒吗？你背黑锅对不对？也不是啦，不是背黑锅，他很想的。对啊，真的背黑锅。阿迪这本书里面讲的那个主要的内容是，主要就是从。没有啊，他不是背黑锅，他就解决了。好了，反正这集的 ending 就是说，你不要再喜欢人妻，还有说你不要再花钱了。我把书内容讲好不好？就是啊，从我出生啊，不是我出生，我女儿出生到现在，然后还有一些中间的小故事，然后一些中间比较辛苦，然后还有开心的部分啊。所以女儿长大以后，如果她说她喜欢上了赵正平的话，你会阻止这件事？那个时候她还活着吗？你就以爸爸的心情说，如果女儿要跟赵兄这样的人交往的话，你会同意吗？好、，OK， 好，结束了。主持人逼问天后感情，好友却越描越黑。对，老板叫我们不要问感情的事情，所以应该可以跟他聊打麻将的事。嗯，好，可以。所以他的麻将搭子是这月麻将也有碰来碰去。开车去接他，身上要放礼物吗？本来想拿回家给我妈插花的。真的吗？打花了。
竟然不会介意就被记者偷拍照，然后误以为。明晚10点，中天综合台《康熙来了》。